眼前这位单手抱娃的辣妈就是兰香，气场2米8的兰贵妃无雄能敌。网友辣评这一幕好像维多利亚抱着小七，不得不说兰贵妃实在太有范了。当初虫洞去熊猫中心选女熊，本来没有选中兰香，结果她自己钻进箱子里不肯出来。从此以后，兰香过上了饭来张口的日子。然而兰女士不光选择了自己想要的生活，还崇尚自由恋爱、晚婚晚育。别的大熊猫7、8岁就升级当妈了，可兰香却是硬等到14岁才生第一个孩子。原因竟是她看中了小鲜肉五羊，两熊相差6岁，也就是说兰香8岁时人家才2岁，非五羊不可的她只好默默等对方长大，直到14岁兰香才终于得偿所愿，跟8岁的五羊生下鱼宝一辈。17岁时兰香去熊猫中心相亲，兰香一眼又看中了五羊，生下双虫。要知道当年虫洞想要个男熊都想疯了，结果人家兰香2胎直接生下3个男熊，凭实力晋升为兰贵妃，在虫洞的地位无熊撼动。兰香坐月子时，虫洞直接安排2个月嫂伺候，只见兰贵妃全程瘫在地上，奶妈一手拖着一个娃辅助小家伙喝奶，另一位奶爸化身包笋机器，包好一根赶紧投喂给劳苦功高的兰香。这名场面放眼整个熊猫界都相当炸裂。而同样喜欢小鲜肉的还有兰香的姐姐梅青，当年只因在茫茫熊海中多看了她一眼，梅青就对申威爱到无法自拔。两熊的爱情故事是熟女倒追小鲜肉，最后申威反抗不了，只能享受，一次就有了爱情的结晶亲亲和爱爱。听着名字就知道梅青对他爱的有多深。后来为爱痴狂的梅青又远赴四川找申威，要求再生一个女儿，于是就有了国庆。因为特别珍惜和申威的感情，国庆都3岁多了，梅青都舍不得给孩子断奶。后来申威去南京打工，两熊被迫开启异地恋，但每次听到奶爸在自己面前提申威的名字，梅青都特别激动，然后一直呆愣着回味两熊之间的爱情。申威的优点长得非常的帅气，是个长腿欧巴。哎呀，说起申威他就激动了。而远在南京的申威都快成了忘妻时，看着魂不守舍的样子，就知道一定是幼小梅青了。亲爱的梅，你在广州还好吗？听说我儿亲亲已经长成大帅哥，小国庆也开始独立生活，可惜我不能陪在你们身边，亲自见证这一切。奶爸知道我对你们的思念，特意做了个礼物送我，不过还是你本尊更漂亮，爱你的威。那个布偶正是元芳给申威准备的生日礼物。与此同时，广州奶爸也给梅青安排了带有威字样的玩偶来一解他的相思之苦。不得不说，两方的奶爸奶妈实在太有心了。